哎呀，你这时候又装傻了。我怎么样装傻？你不是意见最多吗？干嘛要把箭头指在我身上？不是，就是你说，就是你说。大 S 回来，汪小菲都不会要了，真是有技巧的女人。原来闪婚背后，具俊晔只是抽空和大 S 结了个婚。从具俊晔底台后在酒店隔离，到隔离期结束住进大 S 的豪宅。关于汪小菲、具俊晔、大 S、小 S 的相关话题热度一直居高不下。这段跨洋之恋是爱情吗？其实不然，更像是战略合作伙伴。具俊晔漂洋过海来与大 S 结婚，签证只有三个月，来台北只是具俊晔打响复出的第一炮，在台北献出自己婚后的表演首秀才是目的。与大 S 会面只是行程安排中的一部分。有了与大 S 闪婚事件的热度，具俊晔在台湾省的人气高涨，复出表演门票一扫而空，这很难不让人怀疑他们俩这是为了利益的跨国联姻。搞笑的是，在出行之前，具俊晔就曾向韩国媒体大方的透露过，他前往台北的行程只有几个月，之后就会把大 S 接回韩国家中。按照目前的情况看，两人很大程度上就是为了见对方一面，然后各自生活。可大 S 才不会再次接受异地婚姻，大 S 很理智给出了四个拒绝：拒绝去韩国定居，绝对不会带孩子去韩国生活，依然在台北维持正常的上学教育。大 S 的这个决定是经过深思熟虑的，考虑到万一哪天和具俊晔离婚了，自己远在韩国人不生地不熟的，难道还要卷铺盖回国吗？那不是跟汪小菲一样丢人丢大发了。对于大 S 来说，最好的方式就是具俊晔随着自己在台北居住地定居，就如同当初汪小菲一样。第二点就是大 S 强调自己不会在台湾举行婚礼和领证，这么低调的行为并不符合大 S 的作风，其中似乎还有隐情。第三点，大 S 拒绝为具俊晔生养小孩，大 S 年纪大了不会继续生育，这也在情理之中，但是具俊晔似乎没那么容易接受这一点，毕竟传宗接代是很重要的事情。具俊晔已经50多岁了，大 S 孩子绕膝，具俊晔还是孤家寡人，这也说不过去。是疯小孩，可是我们的背后是有庞大的家庭责任跟经济压力的，所以 无形的有形的，我们都是在很大的压力。大 S 就让具俊晔以继父的身份与孩子们见面，可坊间传闻汪小菲、张兰这边想要打抚养权官司，所以汪小菲是不是同意具俊晔成为继父还是另外一说。第四点是婚前财产公证，大 S 的婚前财产都会留给两个孩子，即使是未来与具俊晔离婚，具俊晔也分不到大 S 一毛钱。大 S 这一招留得步步诛心，还以为大 S 找了个软饭王，没想到人家找的是长期饭票。具俊晔将负责家庭开支，当然靠着大 S 的名气，具俊晔现在收入来源还是有的。网友纷纷戏称，大 S 结个婚这么多不友好的条件，很难想象具俊晔是怎么接受的。韩国是具俊晔的家，他的亲人朋友事业都在那边，他不可能像汪小菲一样入赘时的待在大 S 身边，具俊晔不会允许，具妈妈更不会允许。大 S 具俊晔之间的问题还有待解决。